属蛇的朋友今年运势平稳，有了太阴星的相助，你变得容光焕发，思想上有了明显的提升。只要你保持积极的工作态度，尽心尽力，将获得良好的发展。朋友要好好的把握，王神和公神星对你虎视眈眈，使你容易精神恍惚，身体过度的疲劳。记得要照顾好你的身心健康，遇到不顺心的事情，不妨向亲友朋友倾诉。单身的朋友异性缘不错，可期待遇到懂得关心自己的对象，交往中的恋人感情稳定，这将是结婚的好年头。已婚的朋友应酬变多了，千万别忽略家人和伴侣，建议你多抽空和另外一半重温恋爱时候的浪漫。你可以考虑佩戴才貌双全的吊坠、才思敏捷的手链，或摆放招元旺福，让你更勇于表达自己，充满正能量和好人缘，好事连连。